我捡了个失忆书生做相公，他很俊俏，就是有点矫情。糖醋里脊放多了醋，这才多长时间，娇娇就不上心了。果真女人的嘴骗人的鬼。咳嗽时没有及时递水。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如今我缠绵病榻，倒是拖累娇娇寻找第二春了。我扶额，大哥，你只是染了点风寒。恢复记忆后，得知他是最年轻的刑部尚书，我连夜打包行李跑路，却被他堵在床头，咬牙切齿道：娇娇，你知道刑部有多少审问犯人的刑具？你若敢跑，我不介意带你去见识一下。还没等我回答，这位向来清冷金贵的刑部尚书猩红了眼眶：娇娇，别丢下我！我赶上了21世纪穿越大军。特别一点的是，我是胎穿的。穿越第二天，我就咕咕坠地。彼时的我只是一个小肉团子，不会演，不会跑，亲眼目睹自己被奶娘狸猫换太子，可怜兮兮的就这样被扔到了乱葬岗。恰逢我爹进京买猪崽子，顺带把我捡了回家。每回我爹喝醉，总是嚷嚷道：哪个天杀的，将小奶娃丢在大雪天，不想养就管好下半身的如意棒，再招摇过市，老子给你阉掉。老头这话说的不假，他确实是10里8村阉猪的好手，就是不知道阉人怎么样。开玩笑，我知道他这是心疼我。当初我被扔到乱葬岗，身上就裹着个单薄的襁褓，小脸冻得苍白，大夫直言没救了，他偏不信，将娶媳妇的家底交代出去，我到底是养活了。只不过我没告诉他的是，当初我见是一大胡子标头大汉将我捡去，我自觉放弃了求生欲望。不要问，问就是我爹长得太像吃小孩的了。就这样我们爷俩相依为命，凭着上辈子吃货的天赋，我将猪肉做得远近闻名。糖醋里脊、糖醋排骨、四喜丸子、油炸猪里脊、猪肉炖粉条，天南海北8大菜系，慕名来的客人络绎不绝。几年下来，在这西府镇站稳了脚跟，倒也攒下不少家业。不过我爹最近愁容满面，因为我年满18还未出嫁。这个朝代14及笄后，就会有媒婆说亲，16当母亲的已然不少。我长得倒也不错，类似于林黛玉般弱柳扶风，恰好是读书人追求的佳人模样。早年间，总有人爬上我家墙头大声吟唱，甚至还有书生许诺考取功名，并不负卿卿。我扶额，难道这群人忘了有辱斯文这4个大字怎么写？被骚扰到不耐烦后，我让小厮拉出一头活蹦乱跳的猪，当街表演宰杀，开水烫毛，放血，开膛破肚，一气呵成，总算将这些人镇住，绝了要娶我的心。开什么玩笑，姐姐这辈子可没打算嫁人。如今我有颜有钱又有闲，何必吊死在一棵树上？我看上的是树后面的整片森林。这有什么错？我只不过想给所有男生一个家。进了腊月，猪肉的生意越发火热。今早我爹将4头宰好的猪绑到马车上，吩咐我将猪肉送去鹿鸣山。鹿鸣山中全是土匪，早前老头也是其中一员，只不过有了我，就金盆洗手，下山做生意了。江湖人最讲究道义，逢年过节总会来往送礼。我驾马车路过鹿鸣山的地盘，瞧见胡子刘带着一群人围着一辆马车，马车4分5裂，破败不堪。车旁躺着一个男子，远远看去，一袭白衣，书生打扮。在大雪铺山的天气，穿一身白衣出门的人，不是脑残就是矫情。我慢悠悠赶着马车往前走去，仔细一瞧，瞬时就呆愣住了。这书生长得当真是够俊俏，白皙的脸庞，浓密的眉，高挺的鼻，绝美的唇，无疑不再张扬着高贵与优雅。这哪里是人，这根本就是妖精。真是应了那句诗词：陌上人如玉，君子是无双。好看，太他妈好看了！我疑惑地看向一旁的胡子里。据我所知，鹿鸣山的土匪都是一群有讲究的，向来劫富济贫，从不祸害普通百姓。胡子里无措地摊开双手：娇姐，今早大当家料到你会来送肉，雪天难行，吩咐我等在山下，谁知道这儿就碰上他了。我走进书生，发现他胸前外衣上渗着斑斑血迹，伸出手指去探他鼻息，指头一暖，还活着。招呼人把他架上马车，
车上没有剩余空间，只能让他躺在肥猪身上。寻了寨子一空余房间，将他安顿好，叫了山上的跛脚郎中。他倒是命硬，马车散架成那个状态，只是受了些皮肉伤，现在还没有醒，是因为天寒地冻晕了过去。半炷香的时间，他醒了过来。他警惕地看着四周，这是哪里？你是谁？我又是谁？我瞪大双眼，扭头一脸疑问看向跛脚郎中。经过一番检查，他摸着胡子，意味深长道：这位公子先前摔下马车时，可能撞到了头部，失忆了。什么时候能恢复记忆？我急忙问道。郎中摇摇头，不好说，少则半月，多则一辈子。我眼睛一亮，喜上眉梢，莫不是老天爷可怜我上辈子至今未曾有过男人，特地送我一个。他头发半束，未曾晚祭，说明没有娶妻。书生虽然对此感到陌生，但根据我们的谈论，听出他自己失忆了，像是想要努力回想起一切。他双手用力拍打脑袋，我见此，轻柔地握住他的双手，制止他继续拍打的动作，温柔道：想不起来便不要想了，没关系的。他抬起头，眼睛湿漉漉地望过来。我忍不住抬手摸摸他毛茸茸的脑袋。你叫梁二牛，父母双亡，自幼长在鹿鸣山，我姓孟，名娇娇，是你未过门的妻子。二牛靠在床头，掩着唇无力地咳嗽几声，眼中满是戒备，显然不信我说的。嗨嗨，我清清嗓子，继续一本正经道：二牛，我们可是有官府盖章的婚约文书在呢。若你不信，我现在就派人取来。你身上还有伤，先躺下休息。出来房门，我便让胡子里派人去衙门伪造婚约。娇姐，你当真要收了这书生？胡子里一脸不可置信。当年我杀猪拒婚的场面太震撼人心，西福镇就开始传猪肉西施是个厌恶成亲的。我点点头，催促他赶紧去办。胡子里一脸揶揄：娇姐，你若是温柔起来，没有哪个爷们可以抵得住。凭着我爹这些年给官府交的税，以及我和鹿鸣山的关系，衙门很快将婚约文书做好。二牛将做好的文书仔细拿在手中端详，像是要把它看出个花来。我心中腹诽：小样，这可是衙门正儿八经的官印。将饭菜端上桌，这可是我趁着伪造文书的空闲时间亲自下厨做的。不是有句老话讲得好吗？要想抓住一个男人的心，就先抓住他的胃。酸甜可口的糖醋里脊让人胃口大开。我没错过，他喉结滚动，连咽口水都这么性感。我将筷子递给他，他没有接。咕咕咕，他白皙的脸倏尔挂了一抹绯红，不好意思地对我笑笑，两个梨窝明晃晃地挂在脸上。我将筷子塞进他手中，吃吧，这可是你以前最喜欢吃的。许是饿了太久，一阵风卷残云，吃得急了。二牛剧烈咳嗽，我忙倒水送到他嘴边，轻柔地帮他扶着背，拿手帕细细地为他擦嘴。他自己接过水杯，扭头避开了我擦拭的手。我瞧见他的耳朵红红的。我端起残羹剩碟，准备出门让人清洗，他伸手抓住我的袖口。娇娇，你还会回来吗？他弱弱地问道。我一愣，心中欣喜，回过身来，趁此机会捏捏他的脸蛋。这触感，忍一天了，早就想试试手感了。当然会回来，你大病未愈，我自然不会离开你。我飞奔出门，直奔跛脚郎中处，想问问二牛现在的身体，能跟我洞房吗？之前在镇上听隔壁翠花洞房时，可把他相公折腾得够呛，连着给他留了好几天的腰子。山上人多嘴杂，第二天一早，我就驾着马车载二牛下山了。提前给我爹通了信，这回他正在巷子口等着我们。老头围着二牛绕了绕，上下打量。二牛倒是宠辱不惊，大大方方的让他看，扯着我的袖子将我拽到一旁。这小白脸，肩不能扛，手不能提，就一张脸还能看得过去。最重要的是，他也不能进京赶考，赚个官回来当当。我就是看上他的脸了。我如实相告，十里八村别说有长得比二牛这张脸好看的，就是穿越之前，凭这姿色妥妥地吊打奶油小生。哼！我爹怒其不争，扫着衣袖转身走了。如果古代有股票市场，我爹绝对是风投界的先行者。只不过别人投资生意，他投资未来女婿。
凡是西府镇的，亦或者是路过歇脚的，一穷二白，斯文懂礼，看着像个好男人的，最重要的是进京赶考的学子，我爹都投资哦，不是接济过，为的就是给我赚个官夫人当当，他也好跟着沾沾光。只不过无意成功案例，倒有几个落榜回来嚷嚷入赘的，让我爹拿着刀赶了出去。我含笑领着二牛熟门熟路地走进家门，二牛紧跟其后，进门抬眼扫了圈，院落虽小，倒也生得干净整洁。西南角有棵柿子树，光秃秃的，挂着小灯笼似的成柿子，厢房底下还挂着晾晒的柿饼。满意的点点头，看向我犹豫道：“我住哪儿啊？”见他模样白净，神情无辜，我忍不住起了逗弄的心思，拉起他的手，走到我的闺房，认真道：“你我是世上最亲密之人，自然要睡在一起啊，这是天经地义的。”二牛乌黑的眼眸闪过一丝慌乱，怎么办？他越是如此，我越想欺负他。趁他不备，上前抱住他，亲昵地在他胸膛蹭了蹭。胸肌挺壮，可是我们每晚都要睡在一起，你要搂着我，抱着我，亲亲我，才能入睡。他浑身僵硬，面红耳赤，忍了忍，没忍住，将我一把推开。我不知羞耻，压抑着笑意，替他把话说完。他冷着脸，胸膛剧烈起伏。你我虽为未婚夫妻，但未举行成亲之礼，此举不合规矩。没搭理他，走到床边，熟忍地坐下，拍拍柔软的床褥，真的很舒服哦。你确定不要一起吗？他瞪了半晌，轻咳一声，落荒而逃。哈哈哈！我反应过来，终于忍不住大笑出声。从昨天醒来，他明明一副疏离的态度，却强迫自己接近我的模样。小样，还治不了你。春节临近，街上的年味愈发浓，到处挂满红灯笼，卖烟花爆竹的小贩沿街吆喝。下午抽空带二牛扯了几匹布料做成衣，这厮好似偏爱白衣。这喜庆的日子，我怎么会让他如愿呢？除了白色，其余颜色的料子全要了。布店老板屁颠屁颠地殷勤着，这家伙还在生闷气，脸色极臭，和我隔着2尺远。我笑笑不作声，悠哉地看着老板给他量尺寸，赏心悦目。男人嘛，不能惯着。这个时候，我爹的猪肉铺以及我的小饭馆都是最忙的。想到做饭的油烟通常对皮肤伤害比较大，又看看二牛那俊俏小脸，我将二牛扔给了我爹，让他帮忙收钱打下手。小饭馆生意红火，进店就看到刘婶忙活，倒不是吃饭的客人多，而是很多人来买半成品。我将糖醋里脊、红烧排骨、鲜鳞酥肉、梅菜扣肉、酱香红烧肉做成半成品推出，没想到赚得盆满钵满。小镇的人大多忙碌了一年，只留年底这几天歇息犒劳自己，所以菜品的分量价格都特别实惠。眼见日头偏西，我伸伸懒腰，嘱托刘婶关了店早点休息。看着手里提着的石笼，会心一笑，罢了罢了，自己的小奶狗还是得疼疼。走到猪肉铺门前，我目瞪口呆地看着眼前这长龙式的队伍。平常这个点，猪肉铺早就关门了，今日怎么排队的还都是镇上的大姑娘小媳妇，个个面露羞红，交头接耳。我跨过人群，走到队伍最前端，震惊地看着眼前的这一幕。男子长躯凛凛，宽肩窄腰，白衣胜雪，黑发潦草地扎着，飘飘逸逸，相貌堂堂，威风漂浮，勾人心魂。眉头平缓，手起刀落，案板上的大棒骨裂成2半。我吞咽口水，不是被他妖精似的美貌所惑，而是心底有些后怕。要知道，平常我爹砍这猪棒骨都要撸起袖子，抡起刀子，卯足力气砍下，他却看起来没费多少力气。不禁想到让我抛却后脑的一件事，二牛这失忆不知道会不会恢复？什么时候恢复？这要想起来，发现我骗他，不得也把我砍了。男子发觉有人看他，抬起头来，眼眸不乐，看到我后眉梢带喜，放下砍刀，跑到我面前，委屈地看看我，又瞅瞅这长队的大姑娘小媳妇。回过神，望着他这双水嘟嘟的小狗眼，这是被他们骚扰的委屈上了。娇娇，擦汗。他撒娇道。我掏出手帕，仔细为他擦拭额间细汗。算了，
走一步看一步吧。你把我丢在这脏兮兮的地方，还让这么多豺狼看我，我以为你不要我了呢。听着他的控诉，我偏过头轻咳一声，将手中的石龙递给他，摸摸他头顶柔软的头发。走进肉铺，瞅见坐着嗑瓜子喝茶的小老头，抬脚踹了上去。我一把杀猪刀砍在砧板上，冷笑一声：各位大婶大嫂、姊姊妹妹，这位是我孟娇娇还未过门的夫婿，等成亲那日定请各位饮杯喜酒，感谢各位光临小店，天色渐晚，就先不打扰各位买肉了。说完，领着二牛往家走，徒留面面相觑的众人以及嚎叫的我爹。自那天起，二牛说什么也不去肉铺，一是他有洁癖，嫌脏；二是他不想被那群女人当猴耍。见我不勉强，我走到哪，他便跟到哪，俨然一个跟屁虫。一般白天我都在小饭馆忙活，他就给我洗洗菜，打打下手。炒菜时，总感觉背后有道凌厉的目光赤裸裸地盯着我，偶尔转头逮住，他露出洁白的小虎牙，灿然一笑。因为二牛的到来，我家今年的春节相比往年热闹些。年节一过，我爹便热火朝天地开始张罗我的婚事。见识过二牛砍棒骨，我爹对这个可以继承他衣钵的女婿打心坎满意。闲来无事，二牛在街上支了个摊，帮附近的人写写信，赚点零钱补贴家用。对于成亲，他不主动也不拒绝，不清楚抱着什么态度。望着早出晚归的二牛，我越发蔫蔫的。这就像你饥肠辘辘时，面前摆着一盘酱肘子，吃吧，能饱腹，但有50%可能被毒得七窍流血；不吃吧，饿得难受还舍不得。这一矛盾，直接矛盾到我披上嫁衣，盖上盖头，坐在大红喜床上。房外觥筹交错，谈至兴浓，我心底躁动异常。如今二牛失忆，我虽救他一命，却挟恩图报，意欲骗婚。见到他时，虽是书生打扮，若是家中已有未婚妻，又或者通房小妾成群，我是万万不可能接受的。再者，在这个穿衣布料讲究礼法要求的时代，初见他时那身白衣，布料上乘，身份绝不是普通人。若有一天他想起一切，秋后算账，我这就是自掘坟墓。真是被美色眯了眼。常言道，留得小命在，不怕没男人。打定主意，掀开盖头，朝门口走去。趁着天色已晚，大伙正好喝高了，放走二牛正合适，再不计明天背上被逃婚的名声。正欲开门，房门被人从外推开。来人正是二牛，他脸颊挂红，步伐蹒跚。不会喝大了吧？这可怎么走？刚想上前搀扶，就被人一把拽入怀中，不待我反应，一只大手擒住下巴，低头吻了下来。反应过来，我正托双手向外推拒他的肩膀。你喝多了，冷静一点。抬眼看去，他眉间泛着不正常的潮红，眼底一层雾气。突然想到上庄时，我爹的老相好孙姨说要送我一份大礼，难不成他给二牛下了虎狼之药？男人见不配合，眼中闪过一抹恼怒，像麻袋似的把我扛在肩上，向大床走去。砰的一声，我被丢在大床上，随后厚重的身躯直接压过来，将我双手举过头顶。清醒一点，否则你会后悔的。我试图将他弄醒，无奈男女力量相差悬殊，他像揉面一样把我在床上揉来搓去，只留我声声惨叫。半晌，云雨初歇，我瘫在床上，浑身的骨头像被人打断重塑般酸痛，连抬起根手指的力气都没有。睡着的男人很乖，眼眸紧闭，长长的睫毛垂落。我偏过头，怒瞪罪魁祸首。舒儿，男人睁开猩红泛着血丝的双眸，毫无准备，倒是被他吓得一惊。尴尬间，我扯扯嘴角，苦笑道：醒了，睡得可还好？啊，不要误会，这声惨叫是我的。再睁眼，我已然趴在了地砖上。是的，我被这家伙一脚踹到了地上。我揉着险些断掉的腰，气愤地指着床上一脸茫然的男人，怒吼道：梁二牛，你脑子是不是有病？男人反应过来，扯过一旁的被子护在胸前，裸露的肩膀上布着几道鲜红抓痕，退到墙角，一副8点档泡沫剧被霸凌了的小媳妇模样。一拳打到棉花上，有劲使不上。我直接被气得哭了出来。梁二牛，你丫的太欺负人了，你刚刚如狼似虎，现在还动手打我，这日子没法过了，
我要休了你，绝对不承认自己这是自作孽不可活。见我哭狠了，他一到床边，我不是，你别，开口欲说些什么，我哀怨声更大，他一脸颓色地低下脑袋。许是闹得动静过大，把我爹惊了过来，你俩年轻气盛，悠着点，懂得细水长流。我收了哭声，将头埋起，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，没脸见人了。知道了，您歇着去吧。意识到似有不妥，二牛又补充了声爹。他不知何时爬下床，将我从地上抱起，轻放进被褥中。你轻点。我没好气道。别动。他躺在我身侧，帮忙按揉腰部。有人帮自己按摩的时候非常舒服，懒洋洋的，不知不觉就睡着了。半夜我迷迷糊糊醒来，发现腰上那只手还没有停，心里突然涌起一种异样的感觉。猝不及防抬头，看到二牛低垂着眼睑的脸，深邃的轮廓被蜡烛晕得更有味道。怎么醒了？他蹙眉，哪里不舒服？耳朵瞬间耳鸣，心底小鹿乱撞。没有。我别开脸，发现腰好了很多，虽然还有一些酸痛。想如厕？他洞悉地问。被戳中心思，没说话。有力的胳膊扶我起来，他的气息靠过来，我的心不受控制又跳了下，一定是因为气氛太过暧昧，所以我才会三番两次被他蛊惑。北方多旱厕，味道有些大，一般距离住房稍远。春暖乍寒，屋外气温有些低，我瑟缩在二牛怀里，抱着我放在茅厕外，不放心地嘱托道：小心点，有事喊我。我有些不好意思，叫他走远点，听到脚步远去，悬着的心终于放下。本来就是被尿憋醒的，已经等不及，直接解决了。见我出来，迎面走来，拖着我的腰，一把捞起。等等，我还没有洗手。别胡闹，待会儿给你打盆水。他把我放置在床上后，果真打了一盆水来给我洗。收拾完所有，他掀开被褥，一脚钻了进来。许是精力透支，我一觉睡到日上三竿。昨日半梦半醒间，二牛那脚用足了力气，起床还隐隐有些胀痛。踏出厢房，就见我爹哼着小曲，数着昨日酒席收的礼金。不用找了，二牛一早就去摊上了。我收回多余的眼神，走到老头旁边坐下，脸色怪异地直视他：闺女，别这样看爹。隔了许久，我坦白还不行吗？你孙姨给二牛下药这件事，我也是昨晚才知道，这还不是为了你们小两口好。声音越说越小，就是出了点差错，不小心拿了我给咱家猪发情使的药。你们俩的胆子当真是大啊，就不怕把人吃出毛病吗？那药效比普通药烈些，成分和人吃的差不多。他顿了顿，这2天二牛的身子可能稍虚些，补过段时间就能好。当真是要被这俩活宝气死了。小老头见我生气，灰溜溜地跑去孙姨家，午饭都不在家用了。我在家左等右等，眼看晌午饭点都快过了，二牛还没有回来。无奈收拾妥帖，来到他摆摊的街上。只见二牛坐得笔直，认真地研磨落笔，面前坐着位20左右的女子，口中说着什么，脸色带着抹焦红，时不时抬头偷看眼前的男人。周围绕着一圈双眼含春的女子，可谓是花团锦簇。我悄无声息走上前，一把夺过他笔下的信笺。日日思君不见君，只愿君心似我心，定不负相思意。我挑挑眉看向坐着的女人，魏家嫂嫂。据我所知，魏家兄长在镇上帮工，每日都曾归家，未曾出过远门。嫂嫂这是写给哪个郎君？不知道到魏家兄长晓得不？我不介意替你知会一声。说完，抬眼扫了圈周围的女子，各位嫂嫂以为呢？见众人识趣的离开，我转身问他：你就没有什么想问我的？娇娇，何必生这样大的气？不值当的。讲完，他低头收拾着桌上的笔墨，就是不看我，左右我不过一介浮萍之身。娇娇，你昨日不就已经夺走了？得了，这是把下药的事怪在我头上了。没想到他的气性这般大，整整半月未曾再与我讲过半句话，本来话就金贵，这下直接没了。每日天一擦亮，起身出门，天彻底黑透，推门回来，当真是起得比鸡早，睡得比狗晚。威逼利诱，好话哄着，依然我行我素，连眼皮都不带纤纤。
不知道的以为我孟家落败了，要靠他那点碎银过活，连带着上辈子活了近50年，从没如此吃力过。孙姨酿的桂花酿远近闻名，因着这半个月的闹心，拉着他喝了整个晚上。临走时，顺手牵羊提了一壶。月上柳梢头，二牛应该回来了吧？歪歪扭扭进门，见他身上只穿着一件白色里衣，发梢滴水，应该是刚洗完澡。自顾自地坐到桌前接着喝，边喝边絮絮叨叨：“你这人忒没意思，不就是睡了觉吗？我都没有感觉吃亏，你倒好嫌弃上了。你成亲前早出晚归，之后更是如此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这是在攒钱跑路，你想走就大大方方地和我说呗，我又不拦你。需要钱的话，我也直接给你，偷偷摸摸非君子所为。”我几乎要喝晕了，嘴里的话自己往外蹦，昏昏沉沉，过不了脑子。想到什么，站起身，跌跌撞撞走到梳妆匣旁，打开最里面的格子，掏出一个小盒子递给他。这是我这些年攒的一些家当，你拿走吧。如今西府镇外兵荒马乱，你多些钱财傍身也好。见他不伸手接着，走过去，塞到他怀里。你为什么半夜喝酒？二牛问道。我顿了一下，放低了声音，我心里有点难受。他似是不信，嘴角勾起一丝讥诮的笑。娇娇也有心里难受的时候，还以为他大大咧咧没心没肺呢。许是喝醉了，没了往常的盛气凌人，软绵绵的硬。我找你道歉来的，对不起。男人一怔。二牛，不对，你应该不叫二牛。你这么聪明，应该早就猜到我是骗你的吧？我看着他的眼睛，异常真诚地开始道歉。我不应该趁你失忆骗你成亲，对不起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按理说，道歉这件事绝对不该是喝醉进行，但无奈酒壮怂人胆嘛。行了。他扶住快要站不稳的我，娇娇闭嘴不依不饶，折磨得他满脑子都是我的哼哼唧唧。沉默了几秒钟，我慢慢凑近他，手指一点点爬上他的脸，温柔怜惜。你身上那么多的疤痕，临近心口处的一道那么深，以前的你肯定很危险，过着刀口上舔血的日子，留下来好不好？我会对你很好的。他身上的疤痕还是我新婚夜那晚发现的，触目惊心。二牛任我捧着他的脸，鬼使神差的没有动，冷静地问：你要怎么对我好？我扬起一个灿烂的笑脸：你想要什么，我就给你买什么；你想吃什么，我就给你做什么，把你养得白白胖胖，再也不会让你受伤，让你每天都开开心心。见他毫无防备，我踮起脚尖，在他脸颊落下一个冰凉的吻，转瞬离开。本该冰凉刺骨的夜晚，他偏偏满身燥热，心几乎要烧起来了。二牛僵在原地，任由我挂在他身上。过了许久，抬手摸索着我的脸，深深叹气：娇娇，你让我如何是好？他将我抱上床榻，我顺势滚进被褥，伸出手扯着他的衣袖：二牛，你今晚拿着钱走吧，我不会追究的。如果你不走的话，这辈子我都不会放手了。他起身给我盖好被褥。好，那便一辈子不放手。顿了顿，补充道：如果娇娇违背承诺的话，我就把你的腿打断，关起来，让你只能见得到我。因为醉酒事件，我无颜面对二牛。对他能躲就躲，躲不过就现场拉人作陪。几天下来，没再和他独处过。我这人喝酒有个习惯，对于喝醉后的糊涂事，只能记得一半。因此那晚的事，我只记得坦白道歉，还有拿钱让他跑路，后面的全部忘了个精光。他倒是旁敲侧击过，兴许是怕我反悔，问我是否记得那晚的事。我大手一挥，将给他准备的盘缠丢给他，并表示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。为了显示我的诚意，当晚我就在房中打下地铺，大方地将床让给他。结果他好像很生气，吹胡子瞪眼，拿鼻孔看我。唉，男人心，海底针。从那日起，他竟一反常态，将他的摊子支在了我饭馆隔壁，每日与我一同进出。每每见到我与顾客唠嗑，总是皱着眉头，不悦地用眼神谴责我，搞得我有种前世被年级主任抓早恋的感觉。这厮甚是无聊，喜欢拉我往后山跑，兴致勃勃地欣赏那片野花海，瞅着见了没有千次也有百次的风景，我无奈扶额。
随后拿出背篓里的小锄头，默默地递给他一只，抬起下巴指指隔壁林子里的竹笋。雷雨过后的新鲜笋子就是鲜嫩。某日归家时碰到街上卖狗仔的，他便移不动脚步，央求我想要养一只。我瞧着倒也不错，便答应了。带回家后，小狗的洗澡、喂食、遛弯全落到了他身上，俨然一个合格的铲屎官。让我难以接受的是，晚饭后他总爱缠着我带小狗去遛弯。怎么可能？我的人生格言是能躺着不坐着，能坐着不躺着，让我迈开腿比登天还难。他欠兮兮地在我耳边讲些个光怪陆离的鬼故事，什么床底有人，背后有人，镜子有鬼，搞得我现在天黑就怕一个人独处。最近许是天气太过炎热，他穿得愈发清凉，洗完澡后里衣衣襟松松垮垮，裸露大半白皙的胸膛。我只能闭上眼睛，拉上薄被，口中默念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美色误人。因着二牛近日以来穿得清凉，染了些风寒，遂趁此机会忙里偷闲，驾着马车前往距离西福镇最近的一座城宣城。没遇见二牛之前，每隔10天半个月我就要来往一趟。要说宣城里面最繁华最好玩的销金窟，当属秦轩阁。因着本地民风开放，里面不仅有男子喜欢的美女好酒，就连那伶人也是一等一的体贴温顺，因而不少女子混迹于此。唉，想起曾几何时潇洒自在，我不由深深叹了口气。打定主意带着二牛在宣城好好逛一番，选我常住的客栈。收拾妥帖，用完午饭，我领他来到宣城最热闹的一条街。我如数家珍般给他一一介绍着街上的好玩物，来自西域的毯子，波斯的香膏，南部藩国的新奇水果。宣城虽不大，但因着地理位置优越，来来往往货物运送的必经之路，因而内有乾坤。他在身后慢慢跟着，脸上挂着淡淡的笑，安静地听我啰嗦。几天前就听他讲想要寻些个好些的笔墨纸砚，正好今天替他置办齐全。因着上辈子经历了20多年的教育生涯，这辈子幼时我爹替我寻了先生，我只把寻常字混了个眼熟，并不熟悉这些笔墨纸砚的价格。麻烦把你们这上好的笔墨纸砚全部来一份。在我知道价格后，已经来不及收回这句话了。我捂着瑟瑟发抖的钱袋子出了铺子，心底泪流满面。我的钱啊！本来还打算偷偷去一趟秦轩阁，这下好了，只能想想了。养小白脸真费钱啊！想起刚刚下不来台，二牛憋笑地看着一脸内伤的我，妥帖地将东西拿在手中，拉起我的衣袖，走到一家金银饰品房。我疑惑地看向他，咋了？难不成你还有着女装带女士的癖好？说完还不忘捂住我的钱袋子，他们万万不可以再受伤害了。二牛抬手打下我的后脑勺，一脸看傻子似的看向我，痛，你轻点。沉默地将我拉进去。铺子里的金银饰品眼花缭乱，小时候还总缠着我爹买这些，长大开店后，我嫌弃这些饰品叮叮当当，累赘得很。他走到一堆银簪子前，仔细挑选，过了好久才选出一只水滴形镂空带个小铃铛的簪子，走到我面前，簪到发髻上，后退几步，点点头，一副满意模样。店家站在旁边拍马屁似的夸赞我戴这只簪子好看，客观眼光不错，我们二人十分相配。他从袖口中掏出银钱递给店家，看起来心情很高兴。我摸到发髻间的发簪，小巧玲珑，虽然不贵重，但这好像是我活了这么久第一次收到异性送的礼物，内心不禁泛起圈圈涟漪。等等，这好像不重要，你钱哪来的啊？用的我给你的跑路盘缠，还是偷偷藏的私房钱？我眨巴着眼睛问他，他抬手摸摸我发顶，无奈道，我每天也并不都是闲着，这是我给人写信挣的钱。听此内心暖暖的，同时也感慨小白脸写信真挣钱。刚要出铺子，迎面走来一位仙气飘飘的白衣女子，身侧跟着位衣着不菲臃肿的老嬷嬷。我记忆向来不错，见过一面的人下次打照面也认得。这位老嬷嬷我总感觉很熟悉，但又说不上来在哪里见过，愣愣地站在原地打量她。小姐，小心台阶，有劳奶娘。两人搀扶在一起，看起来感情不错。二牛见我呆愣住，关切地问我，
怎么了？难不成是认识的人？要不要去打个招呼？我摇摇头，表示不用。模样熟悉，声音也熟悉，只不过印象中的声音不似这般温柔，是狰狞、愤恨、嫉妒、嘶哑的。一瞬间，我像被雷击中般，他不就是10几年前将我狸猫换太子的老妇？他口中称呼小姐的白衣女子，很有可能是当年替换我的婴儿。我大口喘着气，内心有些慌乱。二牛将我搂在怀中，是不是不舒服？内心安慰自己，已经过了10几年，他不可能认出我。不是我胆小，是有口说不清。狸猫换太子这事本来就荒唐，如果是现代社会还有 DNA 鉴定，现在的我根本就没法子证明。更何况对方看起来达官显贵，若是挑明，我不过就是案板上的一块肉，甚至可能牵扯到老爹。我点点头，突然有些头痛，没力气。本意不想多做纠缠，见我脸色苍白，二牛神情紧张地抱起我，我带你去找郎中。刚要夺门而出，白衣女子激动地拦住我们去路。轩郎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女子标准的瓜子脸，长长的睫毛下握着2颗眸子，像会说话的仙子一般，眼底含泪，每一忽闪都像抓住旁人的心，忍不住怜惜他。更何况现在的他神情悲愤。轩郎，我是希儿啊，你的未婚妻啊，你怎么了？为什么要抱着旁的女子？我才是你未婚妻啊！我浑身像被冰封住似的，内心有一瞬间的疼。不会吧？最不能接受的结果发生了，甚至复杂了10000倍。这个叫希儿的女子抢了我的身份，我抢了她的未婚夫，真是来而不往非礼也。她一只手牢牢地把住门边，拦住去路，目不转睛地盯着他的轩郎，好像在期待着什么。我心底有些羞愧，又有些难过，多种情绪交织在一起，胃里翻江倒海，几乎下一刻就要吐出来，小腹隐隐作痛。二牛面露不悦，语气有些凶狠，走开，否则我不客气。女子上前抓住二牛的手臂摇摆，你怎能如此对我？你知不知道我找了你多长时间？这一摇摆，我硬生生的咽下要吐的感觉，难受的哼出声。二牛伸出手臂，将他推开，大跨步的飞奔去药铺。别着急，娇娇，我们一会儿就到，你等等。嘴里说着别着急，他却步伐有些紊乱。我抬眸望着他隐约冒出细汗的下巴，心想，如果那个叫希儿的女子说的是真的，没有认错人，那我是不是毁了一段好姻缘？刚刚某一刻，我以为二牛要抛下我。医馆一到，二牛着急地将郎中拽到我面前，帮我娘子瞧瞧，她胃里不舒服，想吐。白胡子郎中闭上眼睛摸脉，时而皱起眉头，时而舒展。许久，恭喜这位公子，你家娘子这是有喜了，不舒服是因为有些劳累，胎气不稳。啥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我抓着郎中的袖子，急切地让他再诊治一番。二牛像被定住一般，看不出是高兴还是沮丧。我急得快哭了，我怎么能有喜呢？我不能啊！郎中有些不知所措，他出师这么些年，诊治了那么多喜脉，从未见过如此奇特的局面。郎君呆愣，娘子狰狞。二牛反应过来，有些欣喜，将郎中的衣袖解救出来，转身抱住我，娇娇，我们有孩子了，我要当爹了。我从震惊中还未走出来。哇，你爹失忆了，还有个未婚妻，看起来之前感情不错。你娘我算是个见色眼开的小三，那你就是个私生子。算了，还是别生下来了。生下来，我不仅没多少家财让你继承，还送一套你理不清的亲疏关系。我这边打定主意，二牛那边跟着郎中开药，仔细问着他注意事项。哎，现在多高兴，恢复记忆多失望。我本想走着回客栈，结果他非不让，抱着我，小心翼翼，走得极慢，脸上挂着笑，时不时笑出2声。哇，你爹傻了，像二愣子似的，你可真可怜。临近客栈，发现门口站着一群侍卫，叫希儿的白衣女子已经等候多时，找来的速度还真快。我挣扎着从二牛怀中出来，那个希儿好像哭了很久，眼圈红红的，目光粘在二牛身上。我有眼色的准备上楼，回避这个场面。见我离开，二牛也在后面紧紧跟着。我喟叹一声，
转身，不管怎样，这是关你的身事，既然有人找上门，你总要去瞧瞧。你不用跟着我，折腾了一天了，正好有些累，我回房间休息会。如果他们讲的是真的，你可以随意做决定，不要把我和孩子当成包袱。若是你未婚妻介意，或者如有必要，我可以不要这个孩子，毕竟他的存在本来就是错误。听我讲完，二牛的眉头皱着极深，脸色很差，扣住我的手，拉下脸哄道：生我的气可以，不要把气撒到孩子身上。我不一定是他们要找的人，就算是，又怎样？娶谁做娘子，我自己说了算。拉着我走到白衣女子的那桌，落座。不久前我跌落马车受了些伤，现在不记得以前的事，你怎么证明我就是你要找的人？他开门见山道：你失忆了。女子震惊道。二牛点点头。你叫杜若清，字锦轩，是京城杜家人，现任刑部尚书。去年临近腊月，你出门办案，从此便毫无音讯，我一直在等你回家过年。我叫林杏儿，京城礼部尚书嫡女，我们自幼青梅竹马长大，两家在我们小时候就定下婚约。如果你没有失踪，我们已经成亲了。我就算认错人，也绝对不会看错你腰间的那半块玉佩，那是我们的定情信物。说着从脖颈间拉出另外半块莲花纹路的玉佩，这本是一块玉佩，是你当初将它一分为二。你说就算走到天涯海角，看到它也会想起我。我记得很清楚，捡到二牛时，他腰间便挂着那半块玉佩，是个雕刻的鲤鱼。两块玉佩正好能合到一起，鲤鱼系莲花。二牛收回玉佩，没有重新挂回腰间，反而握住我的手。抱歉，我已经娶妻，娘子待我极好，没有要换的打算。林希儿见此，看着他，胸口剧烈起伏。杜若清，你就算失忆了，怎能如此辜负我？我等了你10几年。转而恶狠狠地瞪向我，你一个乡野村妇，如何能配得上清风朗月的他？只有我林府嫡女才可以。见他如此激动，老嬷嬷眼疾手快地护住他，安慰道：小姐，冷静。杜公子这是被外面的狐妹子蛊惑了，回京城我们找杜老爷杜夫人撑腰。更何况你是林府唯一的小姐，这等乡野货色难登大雅之堂，入不了杜老爷杜夫人的眼。就算杜公子执迷不悟，到时直接将这狐妹子杖毙就妥了。总之他不娶你是万万不能的。他这话是说给我听，也是说给二牛听的。二牛神色有些阴霾，淡漠至极的双眸中没有任何感情。你们说我是刑部尚书，那应该清楚动了不该动的人会有什么下场。走，上楼。二牛二话不说，将我拦腰抱起。天色有些晚，明天一早我们就启程回西府镇，不理这些疯子。乖，趁热把药喝了。我坐在床榻上，皱着眉头看着碗中黑色的汤药。按照话本中的戏码，此时碗中应该盛着的是堕胎药。我开玩笑道。二牛手掌放在小腹上，笑着看向我，无辜道：我才舍不得呢，这里面可是我的宝贝。讲真的，你就真的不想回去？刑部尚书那么大的官，泼天的富贵，还有貌美的未婚妻。他放在我腰上的手收紧了一圈，低下头在我的颈窝处蹭了蹭，开口道：不想。我不信，成亲那段日子你天天想着往外跑，就连现在衣柜中还放着你打包好的行李。那时候和现在不一样，另外衣柜中的不是行李，等以后你就知道了。我一掌拍在他的手背上，别摸了，再摸现在也就豆粒大小，摸不出花来。接着道：你现在是这样想，等恢复记忆，心疼你的娇弱未婚妻，到时杀了我的心都有。他收回手，神色镇定，绝对不会，如果有那一天，我就先杀了我自己，替你下去探路。我浑身僵了僵，喉咙发紧，假意玩笑道：男人靠得住，母猪能上树。这夜我窝在二牛怀中，睡到半夜，燃烧的火焰照亮半边天空，浓浓的黑烟涌入鼻腔。二牛将我叫醒，塞给我浸湿的手帕捂住口鼻，扶着我向外走去。推开房门，客栈走廊涌入好几波黑衣人，拿着刀向我们走来。二牛一边护着我，一边和黑衣人周旋，我从未晓得他的身手这样好。火烧得噼里啪啦，火势越来越大，烟雾也越来越浓。有一个黑衣人冲了进来，目露凶光地朝我杀了过来。我捡起地上的黑衣人掉落的刀，咬咬牙，杀猪般
3两下解决了对方。这群黑衣人明显是冲着我来的，他娘的，想也不用想，肯定是白天的小白莲指使的。二牛见黑衣人下意识不敢伤他，放开了手，砍向他们。不一会儿，黑衣人全部倒地，他的衣袍被鲜血浸湿，脸上挂着贼人溅起的血，杵着刀，猩红着眼朝我笑。笑个屁，都什么时候了还笑？笑这么瘆人，吓着你娃怎么办？我骂了句脏话，用刀砍开地上燃烧的木头，走到他身边。他闭上眼，浑身脱力，倒在我怀中。我怀抱住他，温温热热、黏黏糊糊的血液蹭在我手中。他背上挨了一刀，疼得他昏过去，太阳穴也直抽抽。我费力地拖着他，将他拖到1楼。火烧得太大，燃烧的房梁倒塌下来。我趁机将他推出客栈大门，跌坐在地上，被浓烟熏得口鼻火辣辣的疼。隔着熊熊燃烧的房梁，贪婪地望着他，喃喃道：“你是翱翔在9天的白鹭，这么好的你怎么能拘泥在此？秉公执法，建功立业才是你的去处。我们的相遇本来就是场意外，去找你喜欢的人吧。”林希儿急匆匆跑来，查看地上躺着的杜若清，见还有气，招呼人将他抬起。站起身来，嗤笑着望向我，嘲笑我的不自量力。我迎向他的目光，笑得开怀坦荡。早就料到他带着人守在客栈外，今日若大火烧不死我，出去也会被他杀死。我将发髻上的银簪拿下，丢在地上。毕竟是他第一次送我的礼物，还有些舍不得呢。转身在林希儿震惊的目光中朝火光走去。他以为我会向他求救，跪下来让他饶我一命。我孟娇娇就算死腰杆也挺得直直的，更何况我根本就不会死。亏得我前10几年生性风流，去秦轩阁时总爱在此处落脚，时间长了，和店主处成兄弟，自然知道旁人不知的密道。醒来看到着火时，就猜到林希儿的目的了。杜若清一旦醒来，肯定会回来找人。我将银簪子丢到客栈，等他发现时，自然误会我早已葬身火场。杜若清若是永远不恢复记忆，那林希儿和他这辈子都没有可能。若是恢复记忆，他们之间也永远存在隔阂，是林希儿的心狠手辣葬送了他的第1个孩子。我从来都不是一个好人，他林希儿占了我的身份，对我痛下杀手，就不要怪我不客气。夜半，街道上空空荡荡，这个时辰已经闭市，一个鬼影都看不见。摸着黑，我好不容易找到上香书院，敲了好久的门，才有人应声：“你且等等，3更半夜的是谁啊？”打开门，林青木看见蓬头垢面的我，吃了一惊：“你这是？”说来话长，他忙将我拉进去，拴上门栓，狐疑的目光在我身上转来转去：“你莫不是去秦轩阁前不够，被人打了出来？”我也知道自己现在的模样怪惹人生疑，笑了笑：“大木头，我好饿，有吃的没？家里就剩这些饼子了，你先吃着，明天我出门给你买旁的吃的。”我用力咬着干硬的饼子，咳嗽2声，倒霉催的，我钱袋子被小偷摸跑了，搞成这个样子。见我神色自若，丝毫不心虚，他叹了口气：“你呀，要不是去秦轩阁寻灵人，能被人偷钱袋子吗？色字头上一把刀，你迟早得在这上面吃点亏才收心。今晚先在我处住下，我去给你收拾房间。”我点点头。林青木和我算是青梅竹马，4岁那年，我爹初出落脚西府镇，买的就是他家房子的前院，也就是现在住的宅子。从小带我上树捉鸟，下河摸鱼，可以说我出落成现在这样，他有不可磨灭的贡献。家中有个寡母供他读书，我爹见其可怜，隔3差5的照顾他们生活。当然，林青木这颗窝边草，我爹自然不会放过。算起来，他是我爹第1位风头对象。只不过3年前寡母去世，林青木便来了宣城做教书先生，一边讲课一边备考功名。这天晚上我睡得并不好，梦境断断续续，耳边感觉总能听见什么声音。第2天眼角沉沉，整个人都无精打采。你喜欢吃的荠菜馅的包子，刚出锅的。你知道我买包子时听说什么了吗？宣城来了一个大官，好像姓杜，是刑部的官员。噗！我差点没被周呛死。林青木嫌弃地看着我：“你慢点吃，又没人给你抢。”随后又自顾自地讲：“听闻他性格阴沉，手段狠辣，掌管京城诏狱，百种酷刑，
凡在他手下的犯人，没有一个敢不说真话。不过他最近好像在找什么人，被他盯上的人估计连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我嗓子眼都要跳出来了，后背有些发凉，心底打怵，应该发现不了吧。吃完早饭，当机立断，我借了林青木几两银子，准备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换上林青木的衣衫，用灰将自己涂黑几个度，快步朝城门方向走。虽说城中多了士兵巡逻，但城门口审查倒像平日般松散。递上路引，乖乖地回答守城军爷的问题。走吧。我大喜，拿回路引，脚下生风棍关卡。忽然间，一声高喝自前方传来，把城门关上，今日不许任何人进出。一阵疾风，我眼前闪过一抹飞快的身影，男人一袭白衣，头戴玉冠，头发高高竖起，精致的脸庞毫无表情，高贵又冷漠。我几乎是在看到杜若清那张脸时，马上低下头，移开视线，心中祈祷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。怎么感觉今日的他好陌生，和从前给我的感觉不同？还有他是怎么知道我没死的？骏马的马蹄停在眼前，杜若清高高坐在马背上，眸光炽热，气势逼人，抬起头来。嗨，好久不见，我微微扬起脸庞，心虚道。他猩红的眸死死盯住我，一字一句道：好久不见，娇。我被硬拽上马，手腕像被套了个钳子，钻心的疼。骏马疾驰，片刻功夫，到了一处陌生的宅子。杜若清连拉带拽把我拖进房间，毫无怜香惜玉地把我丢到床上。他的目光朝我射来，严厉且炽热。我心虚的压根不敢看他的脸。银簪子，密道，上香书院，娇可真聪明啊。他冷笑，嗓音沙哑，不仅把林希儿算进去了，连我也不落下。我不断往角落里缩，你别这样，我害怕。怕？你还知道怕？被他紧紧按在柔软的床上，慢慢贴近我耳边，滚烫的呼吸都要把我给点着了。你这种眼神，谁看了不怕？我湿漉漉的目光对上他漆黑的眼瞳，缓了缓，试探性问道：你是不是恢复记忆了？那你是想让我想起来，还是想不起来？我点点头，又摇摇头，不管哪种结果，反正都没有好果子吃。我伸手勾住他的脖子，软下声音：不要气了好不好？昨晚把你送出去之后，大火将房梁烧得砸落下来，我根本就没办法出去。再说了，就算出去林希儿的人也不会放过我，更何况他和你10几年的感情，等你恢复记忆，肯定会厌弃我，我还不如还他个清净，现在就走了呢。杜若清的暴怒被安抚下去不少，把头埋在我的颈窝处，深呼吸几许。过了好久，僵硬的身体逐渐放松。谁说会厌弃你？这不没有厌弃啊。你真的恢复记忆了？我有些吃惊，这和我想的不一样啊。他轻柔地摸摸我的小腹，有没有闹你？没感觉。我实话实说。大人，你要的东西送来了。侍卫恭敬地在外问道。拿进来。我好奇地看着，一个是他藏在衣柜中的包袱，另一个是一个大箱子。他解开包袱，露出里面的信件，一脸高深莫测地看向我。过去的10几年，娇可真忙啊。这里面一部分是我爹投资女婿写的契约，另一部分是秦轩阁伶人给我写的情信。我咽咽口水，不好意思道：年少轻狂，遇到你之后我不都改了吗？再说你不也是如此，只许关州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。你还有理了。他浅浅一笑，一双桃花眼弯成月牙。我压根没见过林希儿几年，那玉佩是我母亲留给我的，我一直以为只有半块。至于那婚约，估计是我父亲口头约定，不过它不重要。说完，走到大箱子旁，掀开满满一箱子铁质的刑具。我浑身起鸡皮疙瘩，弱弱地看着他，什么意思？没什么，就是想和娇分享一下我认为好玩的玩具。他笑得像个温柔贵公子。变态啊，拿刑具当玩具。这只是赵狱中刑具的冰山一角，待有机会带你去那儿瞧瞧。我波浪鼓似的摇头。不用怕，若娇不再跑，自然用不到这些。他安抚地揉揉我的发顶，将我圈在怀中，心底泪流满面。如果能重来，我一定不会捡他，让他冻死在雪里。果真应了那句话，路上的男人轻易捡不得。后来我托杜若清陪我去见林希儿奶娘。你当真不认得我？
奶娘唾了一口，不要脸的狐妹子。我笑出了声，我是狐妹子，林希儿又是什么货色？不过是只假借身份的狸猫。你忘了？我就是那个当年被你扔在雪地里的婴儿。你胡说，希儿才是林府的嫡出大小姐。她目露震惊，当年的事她做得很隐蔽，怎么可能会有人知道？杜若清心疼地抱住我，一阵后怕，如果没有老爹捡到我，我们就不可能遇见了。证明林希儿是假的林府嫡女这件事，我做难如登天，她可是信手拈来，一点没有心慈手软。我调笑她，一点都不念旧情，结果被她按在床上好一番搓磨。这厮没恢复记忆，以前是闷着骚，现在是明着骚。后续的结果是我并没有认亲，因为林府既想要亲生女儿，也不舍得放弃养了10几年的林希儿。不过在刑部尚书的宣传下，林希儿的名声也坏得差不多了。婚后半年，我早产下一名男孩，生产那天有些难产，吓得刑部尚书满头大汗，一直嘟囔道：“不生了，再也不生了。”我无奈笑道：“你忍得住吗？”林若清番外：“我失忆了，一个叫孟娇娇的女子告诉我，我叫梁二牛，这个名字真俗气。她说她是我未过门的妻子。我见她颜色俏丽，身条前凸后翘，不得不感慨自己眼光真好。她似是以为我不信，差人去拿我俩的婚约。明明10几年的婚契，纸张却如此崭新，官印也是新盖的。本来信，这下彻底不相信了，肯定有阴谋。担心打草惊蛇，我假意扮乖巧。她脸皮真厚，不知羞，总爱调戏我，却又对我很好，真的有些看不透她。我本意不做追究，在成亲当晚离开，结果谁知被下了药，迷迷糊糊和她在一起了。醒来的我有些惊慌，但身上的畅快感令我十分厌足。我深深叹了口气，心道只能对她负责了。当晚她睡着之际，我越发委屈，伸出手掐住她的脖颈。她的脖颈很细，一只手就能环住，明明用力就可以掐死她这个累赘。看着她安静的睡颜，却于心不忍。后来我生了半个月的闷气，她换着花样的哄我，我很享受这种感觉。某天她醉醺醺回来，哭着和我道歉，说要对我好，心疼我。我都心动了，结果第二天酒醒她竟然忘了。我有些后悔那晚怎么没掐死她，这样就不能惹我生气了。这个女人真的很迟钝，我明里暗里的暗示她，我愿意留下来和她过一辈子，结果她倒好，直接打地铺。去宣城时碰到林希儿，也说我是她未婚夫，不过我下意识地排斥她。她没有我娘子漂亮，也没有她身材好，更何况娘子都有我的娃娃了。谁知我没同意，这个心肠恶毒的丑女人竟然派人刺杀我们。幸亏我娘子机智，不然就再也见不到她了。我很生气，将她和她那个奶娘一起关了起来。许是那晚场面太过血腥，刺激得我恢复记忆。我娘是一馆中的官女子，卖艺不卖身，被我父亲辜负，有了我。但杜家家世严苛，不许我娘进门，在我9岁那年逼死我娘。我恨他们，因着杜家一直未有男孩降生，遂将我领回去。娘临死时说：“萱儿，答应娘，这辈子做个无心无肝、冷清的人，且不可以情为实，莫把自己的心交出去。”我谨遵娘的嘱托，孤孤单单过了20多年，遇到孟娇娇，在我意料之外，不过我不想放手。得知她没死时，我心有余悸，差点失去她。又知她假死脱逃后，我很愤怒。在没见到她人前，是真的想过在她身上使手段，让她这辈子再也不敢想逃跑的事情。真正看见她后，那些可怕的念头全部消失了。幸而上苍待我不薄，我的娇娇是一个值得的人。